各位新北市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新北市气象。今天的天气状况跟昨天会是相当类似，会有一些比较强的雨势，而且伴随比较强的风哦，所以大家要特别留意，外出的话要留意自身的安全的。详细的情形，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小叮咛哦。可以看到呢，这个锋面云系持续滞留在台湾上空哦，所以呢要留意比较强的风，还有瞬间比较大的雨势。那到了周五的下半天之后，雨势才会逐渐的趋缓。那到了周六之后，整个天气状况就是相当的不错，所以大家可以好好的把握周休假期的天气了。详细的情形，我们来看一下卫星云图哦。可以看到卫星云图上面呢，可以台湾上空还是有非常多的云系滞留在上面哦，所以呢，未来这今天跟明天的上半天都还是会有一些雨势下来哦，所以大家特别留意。那未来的情形可以看到呢，当这个锋面云系移开之后呢，在这个周五下半天过后，到了周休假期的期间呢，其实可以看到各地呢都没有太多的水汽哦，所以是一个天气非常稳定的状况哦。我们来看一下未来这几天的降雨潜势图，可以看到今天还是会有一些对流云系移进来，所以呢，在这个三峡、乌来附近还是会有一些降雨的情形。那到了这个周五的下半天之后，可以看到各地呢都没有太多的水汽。那到了周六之后呢，各地更加的稳定哦，所以大家可以好好的把握周休假期的天气状况了。我们来看一下未来这一周的天气。刚刚有提到周四、周五是比较不稳定的，但是到了周五的下半天之后，整个就是可以看到一个阳光的好天气，各地呢的降雨几率都不高，而温度的部分呢也会逐渐的回升。到了周六的时候，甚至有来到31度的高温哦，所以呢，大家在选择穿着的时候，还是要选择比较清凉透气的衣物是比较合适的。最后呢，要跟大家介绍的就是双溪小旅行。那在新北市双溪这一带呢，在早期呢，其实是一个矿业相当发达的地方哦，所以呢，有铁路经过这边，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交通运输工具，那也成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商业小镇。那在近几年呢，其实呢，这个自行车道规划的非常的完善，大家不妨呢可以到这边来一趟低碳之旅。主要呢是因为这附近有相当不错的这个历史悠久的这个古迹等建筑物，像是这个灵义和堂的中药店啊、周家古厝等等，都是一个历史非常悠久的这个怀旧建筑，大家不妨可以来这边走走看看。以上是云婷同您现在收看，我们下次见。